一下这个按键是不是按下去之后不会弹起来，如果不会弹起来的话，这里有三颗螺丝，我们把它拆掉，拆掉了之后可以打开，打开之后里面是有这些螺丝啊，把这一排的螺丝拆掉，拆掉之后咱们就可以拿开，拿开就可以看到这个按键是不是有卡住啊。